咳嗽、喉咙痛，一味中药煮鸡蛋。如果你咳嗽不见好，还伴随着咽喉肿痛、口干口苦、咳黄痰这些肺热咳嗽的症状，可以取20克的鱼腥草，也就是折耳根，再放2个鸡蛋和一点冰糖，加水一起煮20分钟，喝汤吃鸡蛋，能帮助我们清热散结消肿。因为其中的药材鱼腥草归肺经，有清热解毒、消肿排脓、利尿通淋的功效，经常用于治疗痰热咳喘。你知道了吗？快去试试吧。